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戒槟榔戒烟戒酒课堂，我是主持人张一，这里有最专业的戒槟榔戒烟戒酒知识，健康又实用。肺癌患者的咳嗽自带几个特点：一、咳出的痰中还带有血丝，如果出现肺癌，基本上大部分患者都会出现咳嗽不止的情况，这是肺癌早期比较有特色的一个表现。此外，不少肺癌患者咳出的痰中还带有血丝，这多是因为毛细血管被肿瘤侵袭破裂导致的出血。不过在肺癌早期的时候，可能症状比较轻，次数可能也是偶尔有一次，再加上毛细血管又有非常强大的自愈能力，微小的破损之后很快又恢复了，所以早期的时候一般是不会出现持续出血的症状，从而易被忽视。二、低热，不少肺癌患者还会出现低热的情况。肺癌导致发烧的原因有两种，一种是炎性热，由肿瘤阻塞引起的阻塞性肺炎引起，一种是癌症热，另一种是身体吸收肿瘤坏死组织中的毒素引起的。这时候使用消炎药是无效的，病情反而容易反反复复，严重者也可出现高热的情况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疑问，关注我，再接触各种不良嗜好。